对于这个行销共构这个不适合的这个地点的这个陈情书，那你们想要做出什么样回应吗？这个案子是我们市府的一个政策跟消防局啊，这边我们会把陈情的事项我们已经收到了，我们会带回去给长官哈，我们会共同研议啊，适当的一个做一个来处理啊，这个事项我们会尊重，非常尊重。